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频道。泥土有时虽然很危险，但你也可以在里面找到一些有价值的东西，或者非常不一样的东西。今天就来跟你分享相关的故事，我们马上开始吧。陷在泥潭里的马。第一个故事发生在英国的莫西塞德郡，当地救援人员接到电话称，2匹马被困在了由潮汐带来的淤泥形成的沼泽中，一同被困的还有2名骑马的少女。救援行动刻不容缓，但由于不清楚现场的实际情况，救援人员们只能做好万全的准备。到达现场后，他们发现情况并没有想象的糟糕，2名少女和其中1匹马都成功脱险了，但另1匹马还紧紧地陷在泥潭中，拼命地挣扎着。记住一点，在泥沼中挣扎只会让你越陷越深。显然，这匹马就不懂这个道理。救援队赶到时，他已经几乎半个身子陷在泥巴里了。无奈之下，大家只好徒手挖走淤泥。经过45分钟的努力，马终于跳出了沼泽。倒霉的是，下一秒他又被卡住了。于是救援工作再次展开。3个小时又过去了，而马匹却还是无法动弹。此时，解救行动陷入了僵局。最后，第3次尝试终于成功了。救援队员给马裹上一块特制护垫后，顺利将其拉出了泥潭。井里的狗狗。仅在马来西亚就有大约1万只流浪动物。如果是全世界，就更加数不清了。可能我们都曾经遇到过流浪猫、狗，但只有少数人愿意对它们伸出援手。因此，无私帮助小动物的行为绝对是值得点赞的。以下的故事发生在泰国。一天，一名男子正走在上班的路上，突然附近一处工地传来了刺耳的动物尖叫声，这引起了男子的好奇。于是，他决定循声而去，一探究竟。他发现了一口井，里面还有几块沾满泥巴的奇怪石头。但忽然，石头动了起来，还发出叫声。原来这是5只被困的小狗。男子立即将井盖移开，把几只小狗救了上来。小狗身上长满了厚厚的泥巴，它们能活下来真的是奇迹。男子猜测，小狗要么是在井里出生的，要么是遭到狗妈妈抛弃了。看着这些可怜的小家伙，他觉得自己要好事做到底。于是他把狗狗带了回家，清洗干净，然后开始为它们找新的主人。希望男子自己也留下1只来养吧。宝石。小时候，我们都想在公园里找到稀世珍宝，但这似乎只是梦境和好莱坞电影里的场景。事实上，类似的故事的确有可能发生。2013年，麦克德拉夫和父母一同驱车160公里，来到了阿肯色州著名的钻石坑州立公园。这里每年会吸引数千人前来，但只有少数的幸运儿能在土里挖出宝石。那天，麦克德拉夫可以说是中了人生头奖。12岁的麦克只花了10分钟，就挖到了一颗5.16克拉的大钻石。Oh my god！ 公园管理方表示，麦克还将其命名为“上帝荣耀之钻”。这是在公园里发现的第27颗最大的钻石。你能想象当时麦克的心情有多么激动吗？自1906年以来，钻石坑就以储存有各种宝石而闻名，而公园是在66年后才建起的。该公园占地370公顷，有15个景点可供观众搜寻钻石。宝石被谁挖到就归谁所有。此外，这里还是世界上唯一对公众开放的钻石矿。王者之剑。你或许听说过著名的王者之剑——亚瑟王传奇中的宝剑。据传，只有真正的英国国王才能将其从石头中拔出。而亚瑟王就是天选的王位继承人。许多神话学家认为，铁剑插在石头中仅仅只是一个比喻，然而许多的发现却让他们打脸。中世纪的人们似乎真的会把剑插入石头里。去年，更多的证据被发现了。在波斯尼亚塞族共和国和福尔巴西河中，考古人员找到了一把被插在岩石里的长剑，这样的发现在当地极为罕见。
因此其价值也十分巨大。考古学家还为其取名为巴尔干神剑。分析结果显示，常见的年代可追溯至13世纪末至15世纪初。在10米深的水下沉寂了数个世纪后，古件依然保存完好，但整个取出的过程还是得非常小心。现在，专家们正在对其展开积极的研究和修复工作。河岸寻宝。伦敦作为世界上最著名的首都之一，每年会吸引多达2000万名游客。在那里，你总能找到自己喜欢的东西，无论是著名的大本钟、大英博物馆，还是伦敦眼摩天轮，好玩的旅游景点都不胜数。但如果你想获得一些不同的体验，还有一项活动你可以参与。英国伦敦流行有一种名为 Muckraking 河岸寻宝的亚文化，人们喜欢在泰晤士河岸的石头和泥巴中寻宝。事实上，该活动起源于18世纪，当时就有流浪汉在河岸边寻找贵重的宝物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渐渐变成了一项娱乐活动，而且事前必须得到政府部门的许可。有时你会找到一些非常稀有的文物，比如17世纪早期的硬币，你当然可以拿去卖钱，但多数的寻宝者更加乐意将宝贝收藏起来，而不是从中获利。常见的其他物品还包括金属纽扣、陶瓷碎片、乐器的吹口、珠宝以及大量写满情话的瓶子。寻宝者们喜欢研究这些东西的历史，了解它们背后的故事，是不是有点像时间胶囊的味道呢？脚印。人类的脚印能在泥土里保存多久呢？最多几个星期，对吧？答错了。6年前，英国科学家在诺福克郡发现了大约90万年前的人类脚印。这是迄今在非洲以外地区发现的最古老人类足迹。英国科学家称，这一发现刷新了他们对欧洲大陆上现代英国领土内人类历史的认知。这些脚印来自至少5个人，他们当时应该正往南边移动，走走停停，而且据推测，他们当中有男有女，年龄不一，其中身高最高的达到了1.75米。这些古老的北欧居民要到哪里去呢？科学家们还没有找到答案。埃及。在历史文物方面，埃及是拥有数量最多的国家之一。神秘的金字塔、古代法老的石棺，至今仍让人感到惊叹不已。各种文物不断地被科学家们发现，有时候甚至是在最意想不到的地方。2017年，来自埃及和德国的考古学家在开罗东部地区挖掘出了一尊8米高的骨雕像。文物是在开罗的一个贫民窟的地下发现的。科学家称，这正是3000年前统治古埃及的法老拉美西斯2世的雕像，其发现地就在赫里奥波利斯附近，古埃及最重要的圣地之一。挖坑。美国的 Hickory Corners 小镇上仅有300多位居民， Scott Henderson 就是其中之一。他非常喜欢到处挖坑，寻找各种稀奇物品。他最爱收集的是那些过去手工制作的小玻璃瓶。瓶子要到哪里去找呢？很简单，古时候没有垃圾处理厂，人们会把不要的瓶子扔到院子的茅坑里，因此你必须挖开大量的百年历史才能找到它们。他挖出的一些物品可能价值数千美元，所以 Scott 和他的朋友们并不建议干点脏活。经过了数个世纪，粪便的臭味其实已经消失了。为了确定位置，观察土壤的颜色是关键，颜色越深的地方应该就是宝藏所在的位置。Scott 还表示，挖掘的过程就跟圣诞节寻宝一样，充满了乐趣。我最近呢开了一个新的频道，那里可以看到更真实的我，不信是吧？那就赶快搜索左思华 AKA 老王频道，你们看看吧。大家记得订阅哦！重要的话要说3次，当然配合打开小铃铛哦。